盖特跟推特之间差距有多大呢？形容的说啊，相当于月亮和地球的差距，月亮和地球的差距早着呢，早着呢，人家花了多少钱呢？人家花了几百亿，你花了几亿美金，你跟人家比，你凭啥呀？不可能的。但是最大的问题，相反过来说，他花了几百亿，有这么多年，他唯一的2关他是过不去的，就推特在历史上的形成的所谓的对自由审查、言论自由的审查、媒体审查，还有推特积累的法律的纠纷，和推特已经成为由于美国前总统川普的使用，它已经成为政治媒体。现在2党之争，它已经成为政治工具，它未来还是政治工具。埃隆·马斯克买了以后就是要影响政治，玩的就是这票，所以它是政治。